我们家好男人可以做饭喽。爸爸，今天七夕做什么好吃的给我们吃啊？做你们没吃过的。我们没吃过的，还有这道菜。并不知道，在我心中你最美，就像风一过后天边的那道彩虹。好好听。如果明天的路你不是该往哪走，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爱我别走，如果你说你不爱我。今天这个男人疯了，这么开心，一边煮饭一边唱歌，是吧？嗯。你今天怎么那么开心啊？如果没有他，你会爱我吗？今天为什么那么开心？一边种菜一边唱歌。每天都得开开心心。对，不开心也是得过，开心也得过，是不是？因为开心这一天，不开心这一天，就是好不容易休息一天，不开心，是不是啊？对。把这个好大。今天吃不完。吃不完的明天。爸爸，你买这个什么？他又买给你吃。这是隔壁的房子的鸟吧？爸爸，这什么呀？这是小海参。哦，我拿过来吓吓弟弟，我放你过来，你拿一下。弟弟，这个怎么坏了呀？怎么没声音了呀？坏呀，坏啦，没有声音了。没有声音啦。弟弟，这啥？这什么？小海豚。小海参。哎，你看弟弟他都不怕，还敢拿？不拿！呀，出去别捣乱！哎，你还要喝？可以了，哎呦，慢点。这个还玩不玩啊？来，爸爸去做菜了哈。弟弟啊，你要偷吃啊？啊？还没开始吃饭哦。叫哥哥吃饭。好吃吗，哥？这样好吃。好。这样为什么吃？这猪的猪肚吃，这真的好好吃。妈妈不要牵挂。妈妈，你不要牵挂，是吧？吃吧，哎呦，好吃吗？呀！这个有配麻酱鸡还不得了。好脆呀，妈妈。好吃好吃呢。啊，好喝。爸爸，你辛苦了，给你个大的。啊，谢谢玉啊，谢谢哥哥。快吃啊，弟弟。飞哥，你在干嘛？唱歌。唱歌。